记者彭建礼苗栗报道，国民党籍的前县议员徐廷从于三月初表态不惜脱党参选苗栗县长，但他于今天登记最后一天，在前县长傅学鹏及立委徐志荣陪同下宣布退出选战，归队国民党县长参选人徐耀昌阵营。对于国民党籍前县长刘正宏接连巧遇民进党李让的无党籍县长参选人徐定真、傅学鹏、徐志荣都希望刘正宏以大局为重，能多为党考量。徐廷从今天带助参选登记表格，在傅学鹏住处宣布放弃参加下届县长选举。徐廷从不讳言，过去他为徐耀昌多次辅选，见过去的县长胜选后，不少竞选团队成员都被安排到县府担任一官半职，但徐耀昌胜选后，他却未获安排，因此赌气表态参选。徐廷从说，他表态参选以来，有人支持，但也有人反对。他曾任徐志荣立委服务处秘书长及傅学鹏任内的劳工娱乐中心总干事，在两位昔日长官力劝下决定弃选，不要因个人私利而影响党内团结。对于刘正宏接连巧遇徐定真，傅学鹏说，刘正宏过去担任立委和县长都是由国民党提名栽培，不像他多半是无党籍，不欠国民党，仅有省议员一次是国民党提名，他仍希望刘正宏能以大局为重。徐志荣也呼吁刘正宏能多为党考量。徐廷从与徐耀昌不仅是同党同志，也同为地方黄牌。徐廷从曾任苗栗县议会第十三届县议员、铜锣乡农会常务监事，于历任县长何志辉、傅学鹏等选战中担任幕僚，包括徐耀昌本届竞选时也担任徐耀昌的总联络人兼组织部长。徐耀昌当选后，徐廷从曾转担任国民党立委徐志荣服务处秘书长职位，